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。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首《下终南山过斛斯山人宿置酒》李白。下终南山过斛斯山人宿置酒，李白。莫将披衫下去，山原虽人归。客过西来径，匆匆行翠微。向西急点街，东地开景辉。绿蝶入幽径，千罗或轻衣，欢颜的世客，美酒了江辉。登高临上风，客情何相依？我醉观游路，独仰江梦寄。晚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